好，我们来讲一下大纲哈。第一个叫何谓修行，灵修与其他修行的差别，还有为什么要清理，如何清理，何谓修行，我要如何自修，跟关于神通。修行应该是发自内心一件很快乐自然的事，这个认同吗？认同。认同，大部分的人都认同了，应不应该跟宗教扯上关系？所以呢，修行只跟自己的心有关系，这认同齁。好，那下一章各位看到什么？有没有看到一个少女，一个美女？有吗？看到的举手。好，请放下。啊，有没有人看到巫婆？有。好，请放下。啊，有没有两个都看到的？这一章要告诉各位的是，很多事情齁都是一体好几面，你也可以这样看，也可以那样看。增加了这一章各位看到了什么？骑马的男人。好，看到老人的举手。一个、两个、三个。好，请放下。要没有看，有没有人看到被铺一匹白马？有齁。有没有人看到一个男人骑的马？有齁。那有没有人看到睡觉的人？有。睡觉的人在哪里？黄色的。哦，这里齁。这一张更多面相，对不对？所以往往很多事情呢是带着很多面相来的。如果你只看到单一个面相就去决定一件事情的话，那是不是表示你的人生还不够圆满？好，你的思维可能也不够周全，对不对？好，好，上面那两这两张图呢要告诉我们说，如果我们人生够执着的话，很多面相你会看不到。那如果呢你还是保持那个态度呢，各位这一张看到了什么？佛陀的背后。这一章要告诉各位，如果你还是秉持自己的想法在走自己的路，如果恭喜你已经在修行的路上，那恭喜你。那如果呢你还是秉持着自己的想法走自己的路，不管谁告诉你要修你都不愿意听的话，那你的佛陀正在远离你。这一章要告诉各位是这个意思。请问一下各位，为什么会不快乐？是不是因为欲望？那欲望后面会产生什么？更多的欲望。各位都很聪明哦，那更多的欲望再来呢？更多更多的欲望，对不对？那更多更多的欲望再来呢，就会产生失望，对不对？所以由这里我们证明了一件事情，欲望会产生失望。那为什么欲望会产生失望呢？我们把欲望分成三大类，一个叫生活必须的欲望，一个叫生活非必须的，一个叫没有必要的，三种欲望。我们来看看生活必须的有哪一些。饮食跟经济，这是必须的，没有钱活不下去，对不对？好，我们把它降低到基本需求，可不可以？可以，那什么叫生活非必须的？吃喝玩乐可不可以？吃喝玩乐它是非必须的，吃饱就好了，不一定要吃喝玩乐嘛，对不对？好，加霸的喝啊，不会等下讲喝嘛，是这个意思。我们一样把它降低到基本需求，可不可以？可以，那什么叫做没有必要的？有一种东西是完全没有必要有的，它叫做权力斗争。这些东西完全不要有，如果把它消除，那你就会无欲则刚，谁都没有办法奈何得了你，懂意思吗？但是很难啊，所以由这里我们看看，降低欲望等于增加快乐，同意吗？同意，好，那既然同意，那请问修行是谁的事？修行是自己的事，干别人什么事？干别人屁事。对，所以如果自己修不好，干谁的事？自己的事。干自己的事，就不要怪谁害你修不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很多人一直告诉人家说你要修，或者有些人都一直被告知你要修，那到底怎么样才知道自己需要修行？这里有一个如何觉察自己需要修行的修行检视表，你如果有手机你就把它拍下来扫一下，这个可以线上，你到线上去回答那些问题之后呢，他会给你评分，加总以后给你评分，你就知道自己有多少分。好，那我们这边也稍微来玩一下好不好？这里有几题啦，如果这一题你有这个状况，请在前面这个分数加上去，可以吗？可以。我一条一条念，时常精神不济吗？有吗？还好，我时常精神不济。好，身体不好查无原因，有没有？
那莫名其妙生莫名其妙的病，去医院也检查不出原因，又是他。哦，你很高分啊、哦！常然后睡觉呢，常常被无形众生干扰的有吗？在座的没有。今天我才接到一位师姐，她说我可不可以去收经？我问她怎么了，我又被干扰了。哦，那礼拜四要来收经啊、哦，或者常常梦到神佛或者天使圣灵，又是他啊、哦。我去霹雳龙舞啊然后或者呢体质敏感，常常感应到无形众生或仙佛或者是天使圣灵的，有吗？又是他。或者看得到无形众生的，有，以你为指标、哦、或者看得到仙佛的，有吗？又是他。没有人听得到无形众生的声音，有啦，那个人没有来、哦、或者听得到仙佛的声音、哦、有的自己加上去。有没有人喜欢接近宗教场所的？有哈、哦，加一哈、哦，喜欢哈、哦。像我以前是不敢接近宗教场所，我也惊啊，我会怕哦，因为我是属于歹徒那一类的，歹类啊、哦。喜欢参加宗教庙会、宗教庆典的有吗？我现在很喜欢，以前都不喜欢。哦，接近宗教场所或者见到某些神像会头晕、流眼泪、打嗝、打哈欠的有吗？各位都没有哈、哦，那各位属于正常人。有些人会。有些人会一直流眼泪，有些人一直打嗝，一直打哈欠。那常常莫名其妙的烦躁或者不自觉的掉泪，有吗？有的赶快去看医生，忧郁症给他起来。哦、好，那有诸事不顺，做什么事都事与愿违的吗？没有哈、哦，那各位都很顺。那有没有做事如有神助，做什么事都稍微做一下就成功的，有吗？各位都正常人哈、哦，有些人是这样子的哦。这种人是带着使命下来的、哦、常有修行人告诉你要修行的，这个应该常常会遇到、哦、好，常常不自觉身体晃动的有吗？还有第六感很强的，有些人有、哦、有些人是第六感很强的，或者感觉到圣灵入体，或者也有杠杆的情况，这里有吗？你们都只是看到杠杆两个字、哦、没有、哦、已经在修行或找不到确定方向的有吗？统计起来是20分以下的哈，代表你介于修与不修之间。所谓修与不修之间呢，就是说你只要好好的修身养性就可以了，不一定要跟人家怎么样修怎么样修哦。标准动作是，如果你遇到的是这种人，那你的朋友是这样的人，标准的动作是解答疑惑、推荐看首部曲、引导修心、建议布施或者亲近博士就可以，这属于轻微的哈。哦，那如果呢是20以上45以下的、哦、你已经具备了修行条件，如果呢还没有办法接受修行一说，表示你的人生还很顺利，还没有被卡过试、哦、当你开始科起也行，分数就不会只有45了，可能就80以上了、哦、好，这里自己看。那如果是60以上的呢，通常这种人是带着任务的、哦、或者是刚刚那一种被考过试的，也会来到60以上、哦，灵性有魔鬼啊，然后这个时候呢，你的灵性会发出求救讯号。当你的灵性发出求救讯号，稍微有修的人一到你的旁边，就告诉你要修了。通常都会这个样子。那你如果呢没有发出求救讯号呢，表示你的灵已经死掉了，你也不用太高兴啊。这个时候你怎么检视自己？检视自己需不需要？啊，检视自己是不是很强势？不轻易接受修行者的协助，通常这种人都是这个样子，他是很强势的，不会轻易接受的。而遇到这种人，我们叫他铁齿、哦、所以铁齿会磨成绣花针、哦、这是我们的名言、哦、这种人我们必须建议他了、哦、建议他必须要连接高我，连接高我以后呢，重点是查询你的生命蓝图，因为你带着使命来，所以必须查询生命蓝图，再来必须执行生命蓝图的项目。好、哦，要就算他不愿意，你要让他知道，你生命蓝图没有执行，下辈子再来，下辈子来还带着利息，哦，是这个样子。他修不修真的不关我们的事，因为修行是自己的事，我们只是让他知道，讲过就没咱的事了。哦，啊，咱若无讲的转告，因为他的灵会求救，哦，懂吼？好，这是80以上的人哈、哦，这种人呢，灵性已经超过需要休息的时间。一般修行者只要一靠近，马上就可以感受到你的灵已经奄奄一息。好，
我们必须要立即伸出援手，一样跟刚刚是一样的。那如果他没办法接受，那就随他去，我们只是建议。好，再来我们讲修行的步骤与观念。刚刚看到了需要修行，对不对？怎么样修？躲在深山里念经、坐禅、持咒、独占其身，算修行吗？算。那天天跑寺庙拜拜算不算修行？修行一定要打坐念经吗？不一定。那一定要吃素吗？也不一定。那一定要入教吗？那这么多的问题答案是不一定。不一定。你们都很聪明。修行，修行就是怀着一颗感恩正能量的心接触人群，服务大众，认同吗？认同。内求而不积极向外求，这句话什么意思？就是往自己内观，不用往外求，往外求没有用，因为菩萨跟佛住在你的心里面，外面没有别人。好，所有外向都是自己内心投射意志因缘种子，这句话很重要，很难很难解释，很绕舌，对不对？记起来，然后我来解释什么叫做所有外向都是自己内心投射意志因缘种子。这是我们的心，对不对？很干净。我们的心会发出两种东西，一种叫善念，一种叫恶念，我们把它恶为法。如果你发射出来的是善念的，经过投射外向，你看到每个人都是天使，因为会反射到你自己身上。那如果你发出的是恶念呢，你看到每个人你都很讨厌，因为你看到每个人都是小恶魔，其实是自己心念的关系。然后经过反照呢，就会演变成善因跟恶因这两种，这个叫因。因为你投射出去的东西由善念经过外向反照会造成因，善念会导致善因，恶念会导致恶因，反射回来会变成什么？善果跟恶果，对不对？所以善念跟恶念，自己的心很重要，每一种东西都是自己内心的投射。好，我们来看修。修行我们把它拆成修跟行两个部分。修呢叫做调整心性，断除恶念，扫除偏见，还有不要蒙骗自己的良心。其实这个很重要，很多人修行，包括我啦，没有说各位，包括我都是叫人家要做自己不做，我就是这样。有一段时间我都是叫人家做自己不做。什么叫叫人家做自己不做？也就是说，当你看到别人发生一件事情的时候，你会掺一脚。两个人的美节你到第三个这份美，你怎么没有反省说后、他们两个吵架的原因是什么？我要不要看到这件事情自省一下，对不对？这个才对。何况那美我才会到美，啊，那哪是修行，对不对？好，这个叫不要蒙骗自己的良心。好，察觉你的每一个念头，这个很重要。怎么察觉？因为思想会引导能量，后面一句叫能量会放大你的思想。所以刚刚我们接刚刚那一章，你发出来的是善，经过引导会变成善因，善因会放大成为善思想，会回到你身上，你会变大善人。那如果是恶因呢？放大回来会变什么？会变大恶人吗？察觉你的每一个念头，也就是说当你的思想或者你的心念产生信念的时候，你必须要去察觉这个念头是怎么来的，经过什么原因产生的，去分析它，你就比较不会做错事情。好，善念经过能量放大之后是利益自己加倍。那如果发出的是恶念，经过能量放大之后呢，当然是损害自己加倍，这个意思。好，那什么叫行？怀着感恩的心行为走动，接触外界，接触人群，服务大众，这个才叫修行。如果修只是躲在深山自己修的话，你只有修，你没有行，你没有去实现。所以修行是不离世间法的，到人间来修行才会修得好。也就是说他讲的就是这一句啦，修行不离世间法，一定要到人间来修行才叫修行。光自己躲在寺庙里念经，那不叫修行，那只有修，懂齁？怎么做？很简单，别人的修行怎么样我不知道，我持续做了20年只做这件事。在家里找一个空间简单吗？简单齁。再找不到空间，厕所也是空间，对不对？好，然后找一件喜欢做的事，简不简单？再找不到大便也算，可以吗？
那持续专心的做简不简单？要持续的做，要突破这个瓶颈比较难，对不对？因为当一件事你做久了，就算这件事你再喜欢做，你还是会有厌烦的一天。当你厌烦了，你必须突破瓶颈，最难的地方在这里，突破瓶颈、哦、好，当你突破了之后回来继续的做，就可以持续的做。突破瓶颈它既然比较难，那怎么样来突破这个瓶颈、哦、第一个，你要制造一点情趣，也就是当你觉得厌烦的时候、乏味的时候，你要制造一点情趣，或者同样待在这个空间，不要做那件事就好，不要做，但是你必须还是待在这个空间做其他的事情，目的是要你待在这个空间，每天的这个时间待在这个空间、哦、不一定要做这件事情，懂吗？好，重点是让自己习惯固定时间待在固定空间，这是重点。至于做什么事情就不重要了，你可以做有兴趣要做的事情，当然在那边跳舞就不太算了，那是静不下来的，这也是讲静态消遣为主、哦、弹吉他算不算？算，也算静态。跳舞算不算？不算。跳绳算不算？跳绳呢也可以啦，你如果在跳绳的时候心静了下来也可以、哦、那做瑜伽算不算？也算，因为它算静态的。好，这句话自己看、啊、练习什么什么就会长大。结论、哦、自我修行其实它很简单，专心做好一件事，困难点就在坚持两个字。如果你能够坚持十年，坚持二十年做同一件事，你最少会成为专家，对不对？像大嫂练习书法才练几年，三年五年他就已经变专家了、哦、灵修就是跟自己的灵性一起修行而已、哦、什么叫灵性？讲简单一点，就是你的心跟你自己的心一起修行，就是灵修。那灵修呢，既然是跟自己的心一起修行，它当然是一种非常自然的修行方法，对不对？因为你的心呢会产生信仰、哦、那什么叫信仰？信仰就是你相信，你相信了某件事情，久而久之它就成为你的信仰。所以信仰是不是宗教？不是、哦、宗教需不需要信仰？需要。需要。但是信仰需不需要宗教？不需要。不一定的、哦、信仰可以不用入任何宗教，只要你相信，安定初心，稳定身心、哦、相信就是信仰。灵修是一种非常自然的修行法门、哦、没有一颗安定的心，任何正能量都没有办法进入，唯有打开心门，面对接受，才能接受正能量，并将其放到最大。同意吗？嗯，同意、哦、好。不管你有没有宗教，所谓的宗教传法，它传的只有心法、哦、就只有传心法、哦、灵修、哦、它没有介入任何宗教的问题，就灵跟心的角度去做修正。所以灵修只能说是一种信仰，让心平静，让灵安定，修心性、修灵性，还有稳定能量场。修心修灵最主要是稳定我们自己的能量。接下来我们为什么要选择灵修呢？很多种方法、啊、为什么我们要选灵修呢？因为啊，任何修行都离不开灵与心嘛，我管你是哪一种修行方法都离不开灵与心，因为灵修没有介入任何的派别，只要是修心修身养性都叫灵修。同意吗？同意齁。好，所以灵修呢不是单纯的学习通灵，这个说法是不对的，通灵的不叫灵修，灵修并没有宗教的藩篱，只要修行就跟灵有关系，因为心灵心灵心跟灵是分不开的。我们单纯以心为修行的准则，一般人对灵修的概念是什么？你觉得各位还没有接触之前对灵修的概念是什么？觉得它是东方的东西吗？还是西方的？都有。他会唱歌跳舞，对不对、哦、那会不会很神秘？好像有点神秘，因为不太懂，对不对？那有没有被炼财过、哦、好像会炼财、哦、那到底要怎么修、啊、好像很难，对不对？好，我们刚刚说呢，心灵心灵修身养性是为了修自己的能量场，稳定自己的能量场。那到底什么是能量场？无形众生是不是能量场？灵体是不是？神佛是吗？气功呢？因果业力呢？冤亲债主呢？这些都叫能量场，认同吗？好，
那既然这些东西都叫做能量场，我们是不是要把这些能量场给调和化，把它给调和了，对不对？好，各位看，照理讲自己的能量场应该是这个样子的。当你坐下来静坐的时候，你旁边的能量场应该是这么干净的，对不对？那实际上呢，一般人大概是长这样子。当你站在那边的时候，你旁边就是一颗蛋的能量场，就大概长这样。哦，因为有无形众生，有因果业力、冤亲债主等等等，哦，所以何人在外清气啦，哦，你个身躯洗个清气，你也是这么脏啊。所以不要笑人家脏，我们搞不好能那个哈，哦，在路边的有时候你看有一些游民，你看他很脏，他在那边躺着，搞不好他能量场都比你干净。你走过去，他告诉你：“笑脸的你爱修哦，你能量场不干净哦。”你怎么知道蹲在路边的不是高人？所以谁的能量场干净不一定。这个是已经损耗的能量场，既然能量场这样，需不需要修复？需要。那我们必须透过静心、透过清理，还有透过疗愈这三种方法，把自己的能量场呢恢复成这个样子。有没有比它干净一点？嗯，看起来有，对不对？可是为什么还这么脏？其实这样已经很干净了，齁，这样已经很干净了。但是呢，有一些东西是没有办法马上清理掉的，比如说因果业力，这是没有办法立马清理掉的，齁，冤亲债主，齁，静心清理跟疗愈之后呢，会恢复成这样，好不好？好，哦，如果你的能量场已经可以看到裂霸体，就已经很好了，虽然旁边还有因果业力的存在，哦，这样已经很干净了。如果你的能量场可以恢复成这样呢，你的管道一定很通透，任何讯息你应该都接得到，你就会像蹲在路边那一个人，抬头就知道你的前世后世，哦，这很干净，哦，懂意思哈，哦？如果能恢复这样最好了，但是不可能，除非你已经开悟了，你开悟了就有可能。透过静心清理跟疗愈，讯息交互可以跟这些能量场做互通。你够干净，你就可以知道人家的什么讯息啦，讯息就好，不要说什么三世因果，我们没有那么厉害。你可以一个人走过去，你就大概可以知道这个人的来龙去脉，哦，甚至有时候你比较清晰的时候，你其实这可以练习，自己很清晰，有一个孕妇走过去，你都知道里面是男的女的，这个很好玩哦。好，哦，关于静心清理跟疗愈这三点哈，哦，我们来看为何需要清理磁场。这三点就是要清理哈，哦，为什么要来清理磁场哈，哦？我们出生的时候哈，哦，是不是会经过成长过程、学习过程跟外在的环境？那会不会累积一些？那如果呢，你不清理，你死了走了，走了会不会再来投胎？有可能来投胎已经不是人了，哦，最好是能够再来投胎当人，哦，来投胎当人的时候呢，那些没有清理掉的会跟过来，会带过来，那一样再经过一次成长过程，累积的还在，再增加新的，会产生更多的垃圾，对不对？那如果呢，如果没有清理会怎样？会带到下一次去。那有可能你经过两次投胎都没有清理，已经没有机会再当人了，我有人可以修啊，哦，所以这里告诉我们，万事皆空，因果不空啊，哦。好，这个可怕吗？可怕啊，哦！你怎么知道你睡觉的时候不会这样？只是你看不到。有某些师姐比较敏感的，他自己就知道被这样了，他自己还叫我帮他收金，哈，哦，好，哦，或许你这样了，你都不知道，对不对？对啊，所以清理重不重要？这张不是要吓你们的，是要告诉你们清理很重要。好像感觉被吓到，对不对？赶快清理，哦，当你觉得自己睡得不安稳的时候，赶快清理，认真清理十分钟，你就会很好睡，哦，你就可以把它清理掉了。这种其实看起来很可怕，其实这种东西最好处理了，这种东西最好处理了，四个字就把它送走了，哎呀，哦，不是骂脏话了，哦，骂脏话只有三个字，万般带不走，只有业随身，哦，透过清理呢，重点是让你的心散发出正能量，那些正能量就会把负能量赶跑吗？不是赶跑，是综合，可以把负能量综合掉，哦，好，来让自己焕然一新，这样好不好？好，很好，哦，想得美，最少二十年。如果你静心啊，持续静心，这样很快，当你自己在静心的时候，你周围会形成这些能量，是你不知道而已。
这个都学过了，把你的双手自然朝下，简不简单？很轻松的朝下，这个原理就是因为宇宙有能量场，只要我们人是醒着的，宇宙会每天给我们补充能量，那因为这个能量是整包给你的，你必须由你的肉体去产生分离，分离出有用的跟无用的能量，有用的能量呢会自己储备运用，所以我们不是吃饭才有体力，是每天有能量下来我们才能够活动自如，心能够产生能量，没用的能量呢不代表不好，对不对？排出体外去利益他人，可能别人有需要，接受吗？接受齁。好，那清理呢，我们分成四种清理齁，一种叫做静态清理，一种叫动态清理，一种叫协作清理，还有一种叫事件清理，这四大类齁。怎么样做静态清理？第一个是放空为主，保持意识清醒，不要睡着。还有一个重点是觉察每一个念头，刚刚前面有讲过觉察每一个念头，对不对？所以觉察念头很重要。当你在静态清理的时候，就大概做这样就可以了。你在清理的当下，你也在静坐，你在觉察你的念头，然后可以配合属习关系，搭配音乐或者心灵音乐，意识不要飘，这个就叫静态清理。那简不简单？简单哈、哦。配合前面每天呢，找一个固定时间、固定空间，就是要各位做这件事情，简不简单？每天只要15分钟，好、哦。能够做到吗？我已经做了将近20年。当你能够像我这样做10到20年，其实你已经不需要什么那些通灵啊，那些能力都不需要，你自然就通了。因为你的管道够清晰，你旁边的能量场够干净。对啊，所以你够干净的话，你通就会很准。好、哦。这个叫做静态清理，光做这件事情持续做15年就很厉害了。不用说其他的法。好、哦。好，什么叫动态呢？动态就是说我们在行住坐卧间，在任何的事情，在运动也好，在走路也好，我在工作也好，都可以清理。那为什么要做动态清理呢？因为有的时候可能我们越修越久，我们身体会越敏感，可能到一个空间就会不舒服。那不舒服的时候，你当下你又不能够坐下来做静态清理的时候，你就一只手朝下赶快动态清理，它也可以多多少少清理一些东西，甚至还可以帮这个空间做净化。那协作清理呢，就是很多人一起清理，一对一，一对多，多对一，多对多的清理。协作清理有什么好处？清得比较快，清得比较干净、哦、而且协作清理呢有个好处，就是我清不掉的你清得掉，你清不掉的他清得掉，每个人作用不一样，可以清理的东西就更多更广。什么叫做事件清理？我们在清理，清理久了之后会产生事件。什么叫事件？我们在静态清理或者协作清理的时候呢，有些师姐我们只要清理够久，我们身体够干净，就会产生感受。为什么会有感受？你们信不信会有感受？有些人不信，因为还没有感受，对不对？因为你不够干净。我现在讲感受的原理在哪里？如果你已经心如止水，你在水坑底下放久了，它会不会很平静？你对它滴一滴水看看，是不是产生涟漪？我们的磁场也一样，当你磁场够干净，只要有跟你频率不同的或者跟你不一样的磁场靠近你，就是那一滴水会滴进来，你一定会有感受，因为它的能量磁场波长跟你不一样，绝对有感受。所以不要说自己没有感受，因为你不够干净才会没有感受，懂意思齁？好，那这个需不需要神通啊？不需要，你只要清理你就会有感受，慢慢慢慢就会有感受。好，当感受存在的时候呢，你必须要怎样做事件清理？等一下我再告诉你什么叫事件清理。当事件呢清理再去感受看看，如果还存在呢，是不是要继续的清理？清理到不存在的时候才结束事件。那事件是什么东西？比如说齁，今天我们大家坐在这里，我们在这边聊天聊得很高兴，大家都在清理，突然有一个人有感受，假设我说顺天好了齁，顺天娘娘她突然感觉到悲从中来，可是呢又不是她自己的，不是她自己觉得悲伤，奇怪怎么会突然感觉闷，然后呢这个磁场她就可以对对对对对，刚好对到齁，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没有讲，或者有什么悲伤的事来，那
如果呢这件他的感受是对的，你应该当下会讲是对的，除非你要考他不啊不啊边边把塞一根老塞公本啊，这个就叫感受。因为我们清到够干净的时候，当你有任何事件产生的时候，马上会被感受到啊，或者说你身体有某些疼痛，疼痛也会产生不一样的谐振频率，也会被感受到。当产生感受的时候呢，就可以进入事件。比如说我刚说的悲伤这件事情，悲伤为什么悲伤，你想到你几岁的时候有什么样的事件存在，那个就进入后面要讲的内在小孩。也就是说你有一件悲伤的事件浮出来了，我们其实透过这样也可以把它清理掉，但是只能清理轻微的啦，只能清理一些轻微的事件、哦、懂意思齁、哦、好，我们马上讲感受。气场感受分手指感受跟身体感受两种。当我们在清理的时候呢，你的手指除了麻以外，还会产生这七种感觉，分别叫做胀、刺、痒、痛、黏、冰冷跟热。这里各位都有过这七种感觉了吗？嗯。当你有过这些感觉之后，赶快去查我们的首部曲，首部曲里面有写这七种感觉分别代表什么。所以不是哦啊，擦擦擦擦，点咧擦擦，你唔知擦擦代表啥？想来揪，你没有去查吗？对不对？啊，想来痛，想来凉，想来冰，想来烧。这些感觉去把它记下来，以后当你遇到你就知道我们要清理的这个人他是有什么样的毛病。你都不治，你连药你都背不清楚，你怎么治病人啊？对不对？只有痛。所以去查首部曲这七种代表什么，需不需要神通？不需要，我们光透过清理就可以知道这个人怎么了，这是简易的。那如果 你修到磁场很干净的时候，你的体质经过转化，身心调和了之后，你还会感受到别人的情绪。就像我刚刚说损天他可以感受到某位师姐的情绪一样，而且甚至能感受到病痛、哦、甚至呢你还能感受到事件的情境跟影像。什么叫事件的情境？比如说我小时候被爸爸打，然后我现在突然想起来那件事，我觉得很冤屈，被他感受到了，他甚至连被打的那个影像都出来，他可以讲得那么精准、哦、甚至可以告诉你，比如说今天我在某一个年纪的时候，那一段时间我经过哪一些悲伤的事情，都能够详细描述出来。这个就叫情境跟影像，可以感受到这么精准。需不需要通灵或者需不需要神通？不需要，只要自己够干净、哦、为何会有感受？为什么要有感受？因为有够干净哈，会有感受是要为了让你感同身受，一定要让你亲临现场感同身受。那为什么要让你感同身受？你没有跟他一样痛，你怎么知道他有多痛？怎么知道怎么去帮他？对不对？所以这种感受你也不用害怕。当你感受到这种痛的时候，如果这个事件结束了，你的感受也就不存在了。或者说你感受到这个人心很痛，可能有一些心事需要你跟他做一些心灵沟通的，他如果不接受，当下你就不会了。痛他在痛，又不是我在痛，我是为了跟你一样才知道怎么去帮你，懂意思、哦、所以也不用怕。这种感受对各位来讲是好的、哦、好。另外一种深层的清理，刚刚我有讲、哦、除了这种清理，我们可以去清理事件，对不对？清理事件可能有一些因果业力或者一些冤亲债主是没有办法立马清理掉的，我们必须透过这样的一种深层清理。这种清理叫做内在小孩的清理、哦、那各位知道什么叫内在小孩？我来形容一下，看各位有没有内在小孩、哦、在成长的过程经验中呢，有些人的需求没有被满足，各位有吗？有。生长过程中有没有这个、哦、那有没有不被允许的情绪？有哈、哦，什么叫不被允许的情绪？我们小时候吵着要吃糖，然后不能吃的时候就哭，然后就被说不可以哭，压抑下来了，这叫不被允许的情绪，对不对？有没有伤害的经历？有，被伤害。好、哦，那有没有伤害人家的啦？也有被伤害的感受，有没有？或者所有的这些感觉，痛苦、愤怒、高兴、哀伤、快乐，都有这些吗？这些都怎么不见了呢？它是不见了吗？好，其实它都被记起来了。我们身体有一个小小的 USB， 你们都不知道哈、哦，它都把它记录下来了。内心呢，脆弱、受伤、需要被关心的这些，全部都被记录下来。
好，你需要有很强的觉察，接纳、臣服、放下那部分的灵性自我，你必须要去觉察，你才能够知道他，他就是你的内在小孩。他什么时候会出现？好像不定时，对不对？不定时会出现，其实不是不定时，它是有特殊原因的。比如说，你今天在一个某个场合，听着某种声音或者某种音乐，引出你的内在小孩。为什么？因为当这些感觉的时候，可能是当下有某首音乐正在播，跟你现在听的这首音乐是一致的，然后气氛一样的，当你又回到这个场景的时候，很容易被诱发出来。还有呢，气味也会，当你闻到某种气味，在某种场合闻到某种气味，也会被诱发出内在小孩。还有一种情况也会哦，是什么？各位猜猜看。别人的事件。哦，别人的事件让你感同身受的时候，也会诱发出来。这个叫做内在小孩。内在小孩需要怎么样？内在小孩呢，它影响了我们的身体、心理、关系、感情、工作，甚至左右我们的所思所为的一切。各位今天有没有看到一个田寮的林师兄，他做了一个和解，写了一个心得，有没有？有。他写什么？他说，我正好分享这个故事哈。他说他小的时候，因为一个不被允许的事件，产生他日后事业、朋友，甚至婚姻都受到影响，连钱财都受到影响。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事件？他写的是，因为他最亲爱的人、最亲近的人欺骗他，甚至糟蹋他，让他把这个内在小孩放在心里面了，自己都不知道。然后因为透过和解，把这个事件引发出来，和解掉了。他怎么验证？因为那一个人是他的爸爸，对不对？他回去验证，他爸爸果然对他180度的转变，哦，他觉得有效。所以他会不会继续验证？后面事业可能会比较顺，感情就会比较顺，对不对？对。所以这个就是透过和解，能够把内在小孩清理掉，对不对？好、哦。所以呢，我们要和解的过程就是重新爱他，跟他沟通，把你的内在小孩清理掉，斩断他的能量管，好，让他成为我们的小天使，让他不再是内在小孩，而是跟随我们的快乐情绪。好。接下来我们讲的是灵修的步骤与观念哈。那灵修呢是需要有步骤的哈。各位看一下这句话，水果成熟的时候会不会从树上落下来？会啊。为什么会落下来？牛顿定律嘛哈。因为成熟了。那灵性成熟的时候呢，会不会掉下来？其实我这里要引导各位的是，水果成熟的时候会落下来，然后水果成熟会产生所谓的果香，水果的香味。那灵性成熟的时候呢，是不是一样也会散发出一些气息？当你的灵性散发出气息的时候呢，接近你有修，稍微有修，各位刚刚有听过，你的磁场如果够干净，稍微有点波动，你就会有感觉，对不对？所以当各位灵性成熟的时候呢，稍微有修行的人靠近你，他马上就会察觉到你灵性的气息，所以会告诉你你要修了，懂意思吗？当你修行到一定程度，你也会感受到别人灵性的气息，所以你自然会告诉别人你该修了，你是不是要修？那也是我们的责任之一。当你嗅到别人的气息的时候，你必须告诉他你要修了，要不要修有没有关系？没关系，没关系，不关我们的事。嗯，哦，这里要记住。所以花若盛开，蝴蝶自来；人若精彩，天自安排。所以每个人要修的过程中呢，一定会有一些机缘，有人叫你修，不要说人家没有叫我修，是我们自己丧失了那些机会，因为我们不听，就是那个佛陀背对我们，一样道理。以后你遇到该修的人，你告诉他，他不听，你要不要沮丧？不要，你要很高兴，我又完成了一个，不修太好了，我没有责任，对不对？应该这样想，你就会很快乐，修的就非常快乐。我告诉你了，你最好不要修，你不是我的责任。对，他是不是很快乐？怎么样修呢？各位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在还没有修之前， 有没有想过怎么修？从何开始？有没有想过怎么开始修？老师到底在哪里？好，那从何开始？有没有找到答案呢？后面心灵功法都会教各位怎么样去检测自己做的对还是不对。好、哦，
我们要修得很科学啦，我们的网站上面写科学修行就是这样来的，要去验证的齁。那为什么会越修越辛苦，有没有人觉得好像越修越辛苦，有吗？如果你越修越辛苦，要去验证你的方向对不对，是不是有哪一些东西揪住了没有放开齁，懂意思齁。好，花落盛开蝴蝶自来。好，接下来告诉各位齁，你必须完全接受必须修的这个事实。有些人呢嘴巴说要修，实际上心里是不答应的，心里没有放开。那我们有一些验证过程呢，当你嘴巴说你要修，实际上心没有放开的，当我们验证过后马上会知道你心没有开。好，有经验的各位师兄姐都知道我们有什么验证过程，对不对？好，好，来，诚实的面对自己，真心的进入，全然的相信灵性会带领你，因为心够清净，高我会自动上线，对不对？这里提到了高我啊，什么叫高我？好，我们先看哈，我们会跟你做事前的沟通啦。你要修之前，我们必须做事前的沟通，让你阅读首部曲。各位都有看过那本黄色小册子吗？那一本呢是认识灵性的一本书，我们实修了一二十年的实修经历。综合出来的一本认识修行的书而已，它很简单。然后呢必须透过心灵的咨询，我要确认你到底是真的要修还是假的要修，或者是你到底需不需要修。或你不需要修，你是来聊聊天就很好了，那你就聊完天就回家就好了，对不对？何必要修，对不对？好，重点呢还是要取得，你如果必须要修呢，必须要取得家人的同意。其实年轻人，比如说像你哦，这种年轻人家长一定要同意，虽然你已经成年了哦，那或者说已婚的，我会忘记问你老公同不同意，最少另一半要同意，不同意起码不要反对。因为当你在修行的过程中呢，如果你的另一半是反对的，他是你的阻力，最佳的阻力来源，他会想尽办法阻止你，所以起码要不反对哦，这是三大要件哦。再来，必须诚实的面对跟接受。接受什么？接受你必须修行的这件事情，你必须接受、哦、而且要去正面的去面对它。如果不接受就不要、哦、因为勉强不来。再来呢，除了这个，你接受了人家就要接受吗？你必须取得宇宙源头跟启灵导师的同意。你要修了，人家还未必要收你，对不对？为什么这里会不答应？如果这里没有取得同意，为什么这里会不同意，知道吗？心门没开。这里就是我们的验证过程。好、哦、你嘴上说答应了，其实心里没有。你可以骗得了任何人，你骗不了自己。这一道门会给我们验证。好、哦、好，如果这边都过了，那就可以开始做这个动作，叫做启动小我连结高我的程序。好，那做这个程序有没有看到上下架清理？这是什么意思？因为我们都很脏，先把自己洗干净，启动了之后还要再清一次，把你彻彻底底的清干净。那有些人会疑问，到底清理什么？因果业力在这里处理掉了吗？各位都知道、哦、这里的因果业力是暂时清理。为什么要暂时清理？第一个，请他不要干扰，让你好好的修行，才有机会回来度化他，才有机会回来做和解，把因果业力拿掉，对不对？对。那是不愿意退开呢？要沟通，要调解，对不对？对。那最好的调解方法在哪里？自己的忏悔心，那是很重要的。如果你各位都有经过启灵的步骤嘛、哦、那有些人是不是有些人要调理很久，有些人一下子，对，对不对？那就是因为每个人的磁场不一样，所以要做的步骤也不一样。对。我们也很荣幸的哈，我们有这种经历。嗯，从第一个启灵的师姐到现在，没有一个重复过的手续，每一个都不一样，程序都不一样。这也是我们很庆幸能够得到这种经验，对不对？哦、嗯，好，来启灵之后呢，必须要再做沟通。为什么要沟通？因为频率不稳定嘛。哦，启灵之后呢，必须要观察频率，稳定频率。哦，把这个频率稳定了。请问稳定这个频率要多久时间？不一定、哦、一般来讲是大概七天、啊哦、我们定七天。那你这七天如果能够天天回道场、哦、去观察你的频率，稳定你的频率，通常七天后会稳定，稍微稳定、啊、要完全稳定是很难的、哦、是很难的。所以你要常常做功课、
啊，久久回来一次。你要是比如说两位住台南的比较远的，我们甚至有宜兰的，有台北的，久久要回来一次，我们看看频率有没有跑掉。哦，频率跑掉会有什么后果啊？对啊，就好像你必须接中视，你常常都看到华视，好奇怪。然后我被看梁山伯祝英台都看不见的话，他在中视播，你老是转华视，你当然看不到啊，对不对？那就是频率跑掉了。或者奇怪，我都没听到声啊，都没看到影，我到电视派去吗？不是，是因为你的天线都没装好，频率跑掉了，这是轻微的。那有没有严重的频率跑掉是什么情况？各位知道吗？接到撇台算轻微的，比较严重的是自己以为自己是神，那是比较严重的状态。它频率偏离了，而且它不止偏离，它还产生共振，产生共振跟某些磁场产生共振，会觉得自己是神经病啊、哦，会这样子。然后这种就要马上回来调理。像我都有这种严重的情况，也就是偏离，偏离很严重，那种感觉你刚起灵你就可以解救世人，那已经偏得很严重了，必须马上回来调理，把它频率稳定下来。自己一定不会觉得，你自己偏了你自己绝对不会知道，只有别人知道。可是别人跟他讲的时候、嗯、他又会觉得别人是在乱讲 啊, 啊，对啊，你修的没有我好，很正常啊，会这样子。所以我们觉察重不重要，随时要来觉察自己，你就会知道自己有没有跑掉、哦、然后呢，重点是需不需要持续的清理，需要，你必须要持续的静心跟清理，然后才开始进入修行，懂吗？这是一个整个灵修的起灵过程，懂意思哈、哦？好，刚刚有谈到几个名词，现在解释什么叫高我。刚刚有没有看到高我？好，什么叫高我哈、哦？我们来解释一下，各位看看有没有、哦、像不像一股强大的力量帮我化险为夷，指引我人生的方向，像不像？还能不能理解什么叫高我？好像有点知道，又不太知道哈、哦。好，那心中的佛菩萨神明。有没有稍微理解一点信仰的力量？有没有更了解一点正向的能量、哦、还有呢，宇宙光有没有听过？有、哦、那么听过师尊？有，你们怎么都听过？好，佛菩萨一定听过了。其实刚刚那些都在形容高智慧的我。什么叫高智慧的我？有没有看到这个字？他是谁？他是你自己。是什么样的自己？高智慧。那为什么会有高智慧？是修神正果以后的你，还是你自己？他会回来帮助你，这个就是高我，懂意思吗？好，这样能理解高我了哈。好，那什么叫小我？小我就是现在自己，现在的我，现在的自己啊、哦。这里来看一下，那小我比较复杂，因为小我他要负责的工作很多。嗯，好、哦。来，我们来解释一下哈。小我呢，它是原生的我与肉体共修的我，这两个还不太容易理解，我稍微解释一下。当我们出生的时候哈，大概每个人在你开始有意识行为以后呢，你的小我就会开始被尘封下来，它会被封闭下来，保存在你的心，或者各位知道小我在哪里吗？在这里，你的太阳神经丛会在这个地方，小我其实在这个地方。那各位知不知道在这里？不知道齁、哦。你的小我还没有被启动的时候，它可能不在这里。它可能在你身体的某一处，也可能不在你身上。有可能你某一次在玩的时候把它带出去，把它丢在外面了，你都不知道。齁、哦、某位师兄他丢在累世勒。齁、哦、他是一个自信的我，亦称为神圣小孩。所谓的神圣小孩呢，是因为某些人的小我他具备了神格，背负了生命蓝图。什么意思？什么叫具神格？是代表你是神吗？不是哈、哦。灵性比较高，每个人灵性也都蛮高的哈、哦。好，什么叫具神格？也就是说，各位如果去接触过别的灵山派的哈、哦，会启动小我之后告诉我，你一个三太子，你就是神格，你就是三太子。那代表你是三太子吗？不是，不是。代表你的小我是三太子吗？代表你的累世修行过这些法门，不代表你就是他，你是吗？你累世可能修行过这些，比如说有些人，哎，起来，哦，你观音，代表你是观音吗？不是，累世你修过观音的法门，你具备了观音的神格的这些法而已。也可能你的小我起来就能施法，因为你
你已经被唤醒累世的记忆，你可以施法施观音的法，但是不代表你就是观音，不要把自己神格化，好，是这个意思，这叫神圣小孩。如果呢你具备了神格，通常你会背负着生命蓝图，你的那一本会比人家大本，所以也不要太高兴。在红宫观音太欢喜，一个一本就大本，这都没完，懂意思哈、哦？再来呢，小我呢，它是肉体意识跟高我连接的元件，所以各位的高我要跟你沟通，去透过自己的小我，所以小我重不重要？把小我要保护好，小我很重要哈、哦。再来，它是协助高我驱动肉体的驱动元件。各位都经过连接高我的过程，对不对？现在各位都肉体都会动，都会灵动，对不对？灵动就是靠小我来驱动，不是高我去动你，是小我在动。有些人起来哦，卡波打得作碎哦，安呢，哦啊，困死一堆，他就觉得自己是高我，是神明，那是不对的，那是你的小我驱动的，是因为你小我累世学过法，有一些卡波是会打的，有一些法是施得出来的。是小我，不是高我，同意思哈、哦？不会动的不用烦恼，慢慢就会动了。顺便回答这位师姐，慢慢就会动了。好、哦，啊，动也没有什么好高兴的，因为我们是求静不求动，动只是一个过程。像我们现在想动都不会动了，因为我们都懒得动。再来呢，它是清理负能量因果业障的元件。透过这样的清理，当你启动小我之后，你的小我会协助你做这样更用力的清理，可以透过这样的清理去清理到这些东西，然后它可以存取宇宙正能量共同资料库。这是什么共同资料库？有这里有修佛法的师姐吗？只有一位顺天娘娘，你知道什么叫第八识吗？阿拉耶识，宇宙的共同资料库就是阿拉耶识，佛教讲的。那我们这边通常不这么讲，我们讲共同资料库。共同资料库里面放什么资料？它是宇宙里面最大的图书馆，你要什么有什么，放着每个人的累世，放着所有人的共同资料。好，听听就好。我们以后呢可以透过高我去连接共同资料库，所以我会知道你的事情怎么来，当然是连接资料库来，懂意思齁？好，再来提升内在小孩成为自信的一部分，有没有？刚我们讲内在小孩，当你和解过后，你的内在小孩就会跟你的小我做合并，成为小天使，变成神圣小孩，在这里做完连结。好，这是小我，对小我有没有问题？来，这个是全图哈、哦，这里就是你的高我跟宇宙资料库跟宇宙源头，我没有解释到宇宙源头，对不对？以后再解释啊、哦。高我透过宇宙资料库跟宇宙源头呢，给小我讯息，教小我，小我去做这些事情。小我呢到最后呢，他会把这些东西通通合并下来，这些其实是我们里面的一些感官，一些感受，一些感受体，他会全部合并成为小我，叫做神圣小孩。当你这边全部合并完成的时候，你的小我就真正具神格，也等于是这边修行完成，就是外面有一些灵山派别的讲叫做三魂合一啦，或者灵体合一，他们会用这些名词，但是我们不这么称呼，我们不要这么称呼，因为那个太神化了。当你这边都合并完成之后，你的管道就会很干净，你接收讯息就会很通透。好，那很通透要干嘛呢？你可以把你整个身体做完很好的连结，意思哈、哦。好，这里如果还看不清楚，等一下我们还有一张更通透的图给各位看哈、哦。再来，灵性呢会带领我们提升自己的三大体：理性体、知性体跟感受体。理性体理解吗？什么叫理性体？我们在理解事情就是用理性体、哦、在听道理去理解它就是用理性体在理解的。那什么叫感受体？我们在感受事情、哦、比如说我讲一件事你就有所感受，或者我去碰触到某个东西我就有所感受，这个就是你的感受体在作用。好、哦、那什么叫知性体？这里最难理解，对不对？知性体其实它是你累世的东西，当你知性体被慢慢启蒙之后呢，你累世学的一些东西会慢慢回来，会慢慢回来，你的知性就会很越来越提升。比如说你累世学过哪一些法，你这辈子再去碰它的时候，你会比别人更容易理解它，更容易了解。
你已经骑过脚踏车了，啊，很久没骑，你是不是感觉不会骑？当你在踏上脚踏车的时候，是不是比没有学过的人来得快？是这个意思，这就是你的理性体抬头，懂意思哈？那你越修之后呢，这三个体会同步加强，你会这三个体会越来越强，感受越来越强，理性越来越强，很多事情呢，只要人家一点你就知道，一点就知道。好，这里哈，这个图就是要讲刚刚那个小我怎么样做连结哈。宇宙源头跟宇宙资料库透过高我去存取，然后呢，高我跟小我之间是什么样的关系？高我会去指引小我做指导、方法跟认证三个动作。为什么要认证？小我是什么？是学生。高我是什么？是老师。他一直在进阶，他要不要给他认证？必要的。他教他以外，还要给他认证，要考试的。所以各位常常被考试，对不对？我也常常被考，哦，被考的稀里糊涂的哈，好，常常拢考袂过，我一直补考，哦，好。然后小我对我们的意识呢，做互动，做直视、解惑跟调整，哦，因为我们肉体有意识跟肢体的存在，我们必须跟小我常常做这些样的调整跟对话，因为肉体不受教。我们的小我可能刚开始哈，比我们的肉体还没有用，因为它起来跟婴儿一样，什么都不会。可是它在成长比我们还快，它已经快要证悟了，我们还在那混吞呢。哦，这就是修的过程。所以，我们肉体跟小我呢，其实是要同步成长的。有些人肉体修得很厉害，小我猛攻，还跟着悠闲化啊，学了很多有形法，小我都不会，那就是没有同步。那有些人小我很高，修得很高，肉体猛攻。像我一样什么都不会，那，啊，小我很厉害，这两种情况都是不大对的，要同步，你的肉体也要上来，你的小我也要上来，都要提升，哦，这样才会同步，这样才有办法对众生做传道授业解惑，对不对？懂意思哈，哦？那各位看看这张图，有没有我这么一讲，有没有觉得跟什么东西很相近？各位有没有看过中大杠杆？有没有像这样？哎，心明来杠杆，杠杆你要你得杠杆，跟人底背传道授业解惑，有没有很像？哇，那怎么办？怎么区分？差别在意识啊，哦，你的意识是在的啊，哦，用这样去区分。那其实有很多很多比较正派的哈，哦，正派的底心哈，哦，他是虽然是杠杆，他当他老的时候，他自己其实有在修，他在被杠杆的时候，虽然意识是不在的。所以他自己平常也在修身养性，修到老的时候其实跟我们也一样，他意识是在的，他也可以跟我们做同样的事情，他的高我只是稍微指导，他能直视，这就是有在修的人。所以不是杠杆一定不好，人家有在修就好，对不对？哦，所以不要排斥任何的宗教或者任何的派别，这个很重要，哦，不是自己修的都很好啦，别人修的都不好，我们要去导正人家，我们也需要人家来导正我们，这个很重要的观念，哦，好好，一样欢迎预约高我连结，这里都连结过了吗？各位都连结过了齁，哦，我们来解释一下齁，哦，所谓的生命蓝图呢，因为东方我们修东西方合璧，所以我们了解一下东方跟西方的好不好，齁，哦，东方呢称为天职、天命跟灵指，哦，这些是所有的指令，我不读了，因为慢慢要让它不见，哦，这些都说是一些指，哦，有没有听过这些啊？有有，哦，那你临什么指重不重要啊？很重要，如果你走东方那就很重要，那你如果走的是西方那就不重要，哦，好，因为呢它是封建制度留下来的名称，为什么我要临指啊？封得颁指给我，我是过渣人，哦，所以我们不想要这些东西了，哦，好，那西方呢我们称为生命蓝图，那我来解释一下齁，我们在投胎的时候呢，我们自己跟宇宙神处定下的目标跟制约，你已经告诉上面你这辈子要怎么活了，齁，人家没有班子给你，是你自己告诉人家我这辈子要怎么活了，只是呢我来投胎的时候忘记了，所以必须把自己的目标跟制约抓回来，齁，东方天为天命，西方称为生命蓝图，那我们称为生命蓝图是因为我们不想要封建制度的东西。刚刚有位师姐说有生命就有蓝图嘛，对不对？怎么样去找到这一本生命蓝图重不重要？很重要齁，哦，接下来这个步骤你听看看你能不能接受，如果可以每个人就要去找自己的生命蓝图，好不好？好，
第一个齁，你必须先接受生命蓝图一说，你必须要先接受，再来呢你要去参悟，你要知道这一本有多道本，你必须要去参悟嘛。当你想要看一本书的时候，你会怎样？想尽方法去找出来，去读到它，对不对？你要找你的生命蓝图，当然你要去找啊，去参悟，跟你的高我跟小我沟通，去参悟生命蓝图的方向，对不对？好，如果呢这本书呢是你不喜欢的，它不是你当初预期的这个样子，你不该介意怎么办？其实你是可以改它的，这本书跟你当初预期的不一样，你可以改它哦。思考自己愿意接受喜欢的方向，你要先想好怎么改，不是在上面随便画一个鸭就好了、哦、思考，然后呢调整，去调整调整生命蓝图的项目，这样简不简单？听起来很简单，实际上好像很难、哦、我们往下走看看怎么样调整好不好。再来先做确认，你要先做确认、哦、确认你这些生命蓝图到底对还不对。当你确认完之后，你必须用欢喜的心去执行它，你就没有负担。当你不高兴做的时候，你就做得很痛苦、哦、我常形容我就很不爱油头卡，我就只爱白衣啊，你常要叫我油头卡，我会做得哪做哪骄，对不对？啊，我若做爱油头卡，我不爱摆椅啊，你替我摆当然是可以。我替你擦地，你帮我排椅子，我会那折那口席啊，因为我很高兴，对不对？所以生命蓝图呢，自己喜欢去执行重不重要？做你自己喜欢做的生命蓝图，好、哦，好，来，我们来讲怎么样做哈、哦。你必须好、哦、参悟，要怎么样参悟？你怎么样找到这本故事书啦、哦？当你喜欢看这本书，你要去找嘛，提升你的能力啊。所以你是不是要提升你小我的能力？因为这本书是无字天书，你必须提升你的小我能力，信任高我的引导，才能找到你的生命蓝图，对不对？好，这个同意吗？能力不提升，不提升你怎么找到这本书？思考方向就是思考自己喜欢的方向，定义自己接受的方式，就跟我刚刚说的，我喜欢拖地，我不喜欢拍椅子，那我可不可以多拖一点地，少拍一点椅子？可以。好，但是呢不是你说就你要这样做就可以，我要拖地我不要爬椅子，你要谁同意？同学要不要同意？同学要同意，对不对？老师要不要同意？你家长要不要同意？要吗？你朋友要不要同意？都要同意，这些人跟你有关系的通通要同意，对不对？他们同意让你拖地椅子，别人来替你排，他才有位置坐，对不对？这些人都要同意，然后你就可以减少不喜欢的执行项，增加喜欢的执行项目。他们同意之后，请他们画押、哦、你口头跟我说的我就相信嘛，一一确认过、哎、你们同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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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重新制定契约，确认我真的可以这样做了，再去执行，那就会做得很高兴，对不对、哦、不然这个不接不关那怎那搅也做艰苦、哦、会很痛苦，就干脆不要做，还来得轻松一点，对不对？那当我们要去欢喜执行的时候呢，分成三种执行方式。第一种就是独立执事的，独立执行的这种人哈，也就是说你具备这一种生命蓝图的，或者喜欢做这件事的人呢，你就必须去做执事的动作。这是什么意思？比如说我们陈师姐，她就必须做独立执事。什么叫独立执事？人来修行，伊就爱讲修。好，人来做衰的爱讲用，人来蒙书也爱红蒙，这个叫独立执事。那有一种叫做协助执行，什么意思？你可能不是那个主角，但是你可以在旁边打打杂，帮帮忙，或者他在被人家问事的时候，可能他表达不是很清楚，他听得不懂，你可以在旁边帮忙翻译回答，那个得逃，对不对？你可以协助执事，可不可以？有些人喜欢协作啊。像我就只喜欢协作，我不太喜欢独立执事。哦，把人我们我到边要打打杂，然后在旁边翻译，翻得很爽，这样哦，这叫独立跟协作。那有一种叫引渡执事是什么？其实我最喜欢做的是这件事啊，我都不用办那些事情，我只要在随便路上走啊，因为我自己清得够干净，怕过你。哎呦，你爱修呢，师姐，我、哦、来，我带你来修啊嘞，好好好，修。你辛苦安诺哦，好像你好像需要修行哦，要不要带你去？我想轻松啊，
其实我在修刚修的那几年，我都在做这件事情。大概被我引去的大概有一二十个，最少一二十个人啊。你要做这件事也不简单呢。对啊。你如果不够干净，你的管道不够清晰，你怎么去先帮人家解决问题？解决完才能够让他去主事。他的心都没有开，你这个角色都没有办好，先把他的心门开了，才来做这，让他顺利的做这件事，对不对？所以这个也很重要，也要喜欢的才有这种能耐。之前也做这件事做的很多啊，各位几乎都是他引来的，对不对？好，他就是在引渡执事，然后现在角色已经换了，换成别人在引渡执事，我在旁边协助执事，所以他是可以互换的。所以这三个是可以同时进行的，对不对？好好，那所以也不用去计较谁做什么谁做什么，它是可以互换的。好，然后呢，做完这些事情之后呢，就比较功德圆满，记得要传承下去，把优良传统往下传吗？因为可能你做不完，你女儿喜欢，你儿子喜欢，可以继续接着做、哦、你没做完的指望他们来做可不可以？不可以，自己要做完，他们有他们自己的事要做、哦、懂吗？好，各位看到这张图跟刚刚那张有什么不一样？多了一气贯穿、哦、好，这里讲什么叫直接执事，什么叫代言执事、哦、通常我们在执事的时候，我们这里讲的是独立执事这件事情，我们在执事的时候通常是谁在执事？小我还是高我在执事？通常都是小我来执事、哦、那什么时候高我会下来执事？有一些比较重要的事情，或者小我不会做的时候，或者肉体没清没澈的时候，高我他的灵力比较强，他的能量比较高，或者比较重大的事件的时候，高我会穿过小我一气贯穿到你的肉体来指示、哦啊、通常这个时候会有什么感觉各位知道吗？高我跟在指示跟小我指示其实不太一样，让各位自己体会，我不要破题好不好、哦、我只能说不一样，高我指示跟小我指示其实不一样，你自己有感觉哦，这里有些师姐已经有高我下来执事过啊，还没有的就是自己小我在执事的，当有一天高我下来执事，你要记住这种感觉很清爽。高我下来执事的时候其实是很舒服的，你身体会感觉很舒服，做完都不会累的、哦、小我执事完可能会很累，差别在这里、哦、对啊，高我下来执事完你身体的负能量会被带走，对对，你会很舒服。那小我只是玩是负能量都累积在体内，还要自己清理自己要清理、哦、好，欢迎预约探索生命蓝图。这是什么意思？如果你懒得去找自己那一本书，我们可以教你怎么找、哦、我们教你怎么找，我们陪你找，重点是你必须找到那本书，把它执行完毕，这才是你的任务。我们有义务陪你找，但是没有责任帮你找。非常感谢您的观赏，喜欢我们的影片，欢迎开启好运四重奏，点赞、分享、订阅以及开启提醒小铃铛。感谢您的观赏，我们下次再见。